请收看《卫星世界》礼运大动篇。现在恭念真言，祈请祖灵来集会场，受纳祭拜，天人合一，应心觉明，珍惜情缘。
愿与真言，来即会场。各位十方中华儿女同胞，祖德流芳亿万年，身为中华儿女，咱无立场在祖先面前讲话，所以就以这作文表达中华儿女的心声。民主联合祭祖大典祭准，恭维阴阳日月最长生，可惜天理难分明。若有真圣为骨子，一出天下定太平。赞曰：中华悠悠岁月七千年，凡年祖孙兴旺灿重天，优秀民主立朝多圣贤，全民联合祭祖在大典。又赞曰：虽根溯源一脉自伏羲，祖都流芳女娲传传三祖，三皇五帝孝道古至今，列祖先灵归宗信守廉，不以赤诚之心上情，大慈大悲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大慈大悲南天三十三天王玉皇大帝，大慈大悲中华始祖伏羲氏地主，大慈大悲中华先祖宣典皇帝祖，大慈大悲中华先祖神龙炎帝祖，大慈大悲中华先祖九黎蚩尤帝祖，大慈大悲中华民族列祖列宗一万五千六百一十五姓氏列祖朱眷灵，大慈大悲中华民族历朝九百一十七位天子帝王朱眷灵，
身为南瞻部洲中华民国台湾净土维新宗宗主混元禅师带领维新宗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总会暨财团法人中国人间净土功德基金会禅机山仙佛寺台湾鬼谷子学士研究会禅机山医药社禅机山蓝天文化院暨各分寺道场易经大学贤士同修暨地球世界海内外四龙工商中华儿女代表四万人众于2008年1月1日即时顺天华慈列祖列宗先明慈玉再次深寒举办维新宗世纪和平2008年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法宴盛仪恭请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朱祖灵中华民族历代天主帝王917位天主帝王朱建宁秦朝徐福东渡日本以来124位天皇朱建宁中华三族版权战后蚩尤氏地族太下北夷韩国后裔朱祖先建宁中华民族5000年来3762次大小战争王室之怨灵中国境外世界各地789次大小战争王室之怨灵十方三界万灵前来中华民国台湾净土林口大体育馆祭祖大典坛前受纳法宴供养赞主陀曰中华儿女当下无私意多族共和不分北东西烽火家人本是一家村狱中求同和谐并共荣忏悔曰往昔无名5000年恩怨情仇千万千祖言未悟同祖先方有战争苦连连祈愿曰龙天护法保苍生化解干戈惜战争意愿人心相疼爱同祈世界永和平今日今时维新宗门下贤士为感恩列祖列宗之慈悲自丁亥年5月5日深寒封送鬼谷先师天德经64万部佛说阿弥陀经10万部并以鲜花斋串200株斋羊供养列祖先灵来时居去时薄以表达中华儿女之孝心今以列祖列宗座前供养尊严曰易经新法妙难闻百千万劫今重现我今勤习诸妙法愿此功德皆回向又有供养天下太平之道尊严曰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大家学易经身体健康
心安宁。大家学易经，做事工作口顺心。大家学易经，大人小孩皆聪明。大家学易经，公司客户无息金。大家学易经，修行路上可见境。大家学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大家学易经，国家社会现太平。今有中华文化道统尊严供养，无锡一画开天，灵所放光明。你我在画，辟地两足世上尊。皇帝文明造字，续子尊会命。神龙医药，救命长生无量寿。持有工业经济发达，我是温。五大圣贤唯心大道，益长生。今有安心法门真言曰：虽君受缘在一心，诸多流芳孝道一心。天灾永息常养善心，世界和平花入道心。联合祭祖给予同心，亲情相会化为爱心。是故万法唯心是宗。今有十道天心真言供养曰：北国高丽，持有九宫心；南乃台湾炎黄净土心；西域中国三足得从心；东瀛日本徐福心连心；四正天心，五黄伏羲意；八卦上下十道黄海心。上海新华供养已毕，愿我列祖先灵同山华裔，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一方大帝加持灌顶。祈愿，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成天人合一，共创人类真和平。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共创人间成净土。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各依天子转法轮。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化解两岸仇与恨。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促成两岸早和平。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花落大爱无七心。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珍惜兄弟血脉情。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化解世界无战争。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天人合一，两岸合作皆圆满。祈愿南天三十三天王降凡尘，天人合一，天地无我，心刚心。
不愿一皇大天尊持戒，满我混年为心中弟子，为国修道，为人类祈福皆满愿。今日今时，奉祖弘法圆满，唯愿列祖列宗先贤先开一劫，顿悟无生法忍与烦恼，受纳中华儿女，代表香花供养，表达和平心声与孝心，以心会祖灵，心所相连，共创世界真和平，以为本愿。佛云：宇宙虚空，山河大地，一切众生皆有佛性，今皆具平等。故今日赞佛真言曰：阿弥陀佛身金色，相好光明无等伦，白毫婉转五须弥，甘露澄清四大海，光中化火无数亿，化菩萨众亦无边，四十八愿度众生，九品贤令登彼岸。本祭祖大典圆满，恭送祖灵灵归禅寂山仙佛寺后礼道堂，三宝寺中华先祖堂天主帝王殿登座莲台，并于2008年1月5日深潭起建佛七大法会，供养斋串法宴，奉送灵归净土，以为本愿。上来真心上扬，列祖列宗圣灵见闻，唯心中宗主混莲禅师率领中华儿女代表众等叩拜。天运岁次2008年1月1日，未时心，感谢宗主为中华儿女祈祷。现在我们奉送宗主及法师回座。